帮几副小钩子啊，今天将会去看大师钓鱼。今天和王叔还是在人工湖里面进行坐钓，主攻呢还是小鲫鱼，因为这个人工湖它通蔷薇河，里面呢很多的小鲫鱼。先试一下水深，看看有多深，然后进行调漂。王叔今天用的线组是0.6加0.3，配上3号袖钩。我们看看他打算调几目，钓几目。今天是西南风，风并不是很大。王叔打算换一只浮漂，换一只吃年量小1号的。王叔说打算调3目，然后钓3目1线这样。先进行钓底吧，看看鱼口怎么样。他说西南风一般鱼情并不会很好，有这么一句谚语：天刮西南风，气死老钓翁。刚才那个美女呢？我从未见过有如此厚颜无耻之人。钓鱼还不忘记看美女，真不愧是我王叔。饵料的话，王叔用的是开口料1份，然后加入30%的拉丝粉，直接拉饵做钓。开口料拉丝粉针对小鲫鱼，它的状态比较好，然后拉的比较小一些，然后入口性会比较理想一点。给它一个醒饵的时间。我的毛巾呢？王叔再看一下饵料的状态怎么样，还需不需要调整？饵料的状态还可以，没有问题。王叔先开始进行搓饵、找底、找钓目。再次的上推浮漂，找到3目1线，然后进行坐钓。前期呢，还是先搓饵，抽它几竿子，然后再拉饵进行坐钓。抽了几竿之后，准备开始正式坐钓了。把醒好的拉饵轻轻的给它打揉几下。下面废话不多说，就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王叔的钓鱼的手法。凭我的经验，今天的鱼情应该不会太快的。一个是西南风，还有一个就是天还比较闷。下面就让我们一起来欣赏一下大师钓鱼的手法吧。动作看起来真的是非常的舒服。